这个混动版的双离合，我相信会修的人啊不太多。来发动，看没看到？它是里面带电机的，现在就听着电机在转，里面嗷嗷叫唤。猜测的话啊，应该是里边的离合器啊耍圈子了，在里边空转，熄火下降了。就刚才听的那个响声啊，也许在站里边就告诉你直接把总成换掉了，换总成肯定能好。但是谁考虑过开车人的感受啊？开车人是想把车换了。哎，这离合器怎么没坏呢？那不应该呀。从常理来讲，应该是把这离合器踹耍圈子了呀。那这个病不在表层了，病在内部啊。这判断呢离准确差点，是这里撸掉了。荣威那个550那个是这里铆钉碎掉，它这个是这里花件这里碎掉了，咬合不住了。看看前面那个，这里面带花件的，这没有了。我想象的是这里耍圈子，没想到它是这里耍圈子了。全部拆开，轴承换掉。它这个轴承啊，装的是电梯轴承，油封在这个位置，因为电机高转速运转嘛。油干了之后，很快啊就会出现异响的情况。他这车跑了23万啊！刚才我寻思是没修过呢，其实是修过的啊。这里的胶全是后打的，能跑到23万的，那绝对是高手。打住！来，把轴承砸出来给你们看看。这就是这个轴承啊，锈迹斑斑。听啊，现在已经响了，但不是很明显。修车这个东西啊，最关键的不是你换了多少东西，而是你换对了多少东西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